日本媳妇吃徐州烧烤。大哥，等不了了，等不了了。啥等不了了？徐州烧烤等不了了。哎，这还不好说吗？走，走。就是这个味，油包干。哎，等等，吃油包干得干啥？啊，蘸醋。加点灵魂。加点灵魂。太香了。太香了。对，帅，你们日本人吃不吃羊肉？几乎不吃。几乎不怎么吃。那为啥你那么爱吃？我是徐州媳妇儿。